一起追求健康，慢活人生。今天我要带给大家一款极具疗效的汤——水浒乳灵芝川贝母汤。这道汤的最大特色在于能有效舒缓气管敏感，在秋冬季节人常常咳嗽，还可能引发更严重的呼吸系统问题，像是气喘或慢性支气管炎。想知道如何做出这道充满疗效的汤品吗？所需材料：虎乳灵芝10克，川贝母5克，非洲海底椰10克，无花果2颗，清水约1000毫升。有3个步骤：先将虎乳灵芝、川贝母、非洲海底椰洗净，无花果轻轻冲洗后备用。将所有材料放入汤锅，加入1000毫升清水，大火煮沸后，转小火慢慢炖煮约1小时。煮好后，可以过滤汤渣，保留清汤，这样喝起来更顺口。虎乳灵芝又叫白灵芝或虎奶，是一种珍贵的中药材，其中的活性成分可促进肺部的自我修复，清理肺部积热。川贝母性寒，味苦，具有清热、润肺、化痰、止咳的作用。非洲海底椰中的一些化学成分如生物碱和黄酮类化合物被认为具有抗氧化作用。这道汤特别适合有气管敏感或者在秋冬季节容易上火的人。所谓上火，是中医中的一种常见现象，指的是身体内部的阴阳失衡，尤其是阴虚所致，表现为喉咙干燥、咳嗽、口干舌燥等，导致身体内的热积聚过多，进而出现这些不适症状。不妨试试这款虎乳灵芝川贝母汤，每天喝1碗，能帮助润肺、养阴，让你在寒冷的季节里也能保持健康。记得给我点个赞，并订阅频道，更多养生食谱和健康小知识等着你。